所以，安娜，我以后呢不会再阻止你跳舞，也不会逼你生孩子，更不会让奶奶干涉你的生活。如果你跟我有一样的想法，那我们就不行，安娜。 我见到你第一天就想娶你，我不会再阻止你跳舞，也不会再干涉你的生活，也不会逼你给我生孩子。如果你有同样的想法，那我们就。 你脚一点被掉下去了，你快拉位吧！哎，你上来吧，我来。你拉位吧，我马上就够到了。我来，我马上就够到了，快点！哎，你快点！这个是你的结婚戒指，怎么那么爱多管闲事儿啊？我来吧。哎，我来，再放一点。 真的以为你跳到水里面，你就能把戒指捞上来吗？ 谢恩福德，是个好兆头，给你。希望你和你女朋友求婚成功，大老大。谢谢。